丽丽，该起吃。丽丽，丽丽，你怎么了？我有点难受。你等我一下。丽丽，昨天去哪儿干什么了？怎么烧到三十八度了？啊！我昨天，哎呀，别提了。 好好吃啊、嗯！太好吃了！你要不要你一口？我不吃。这才是生活、啊。都怪那个秦爱飞，买了那么老多冰淇淋，我嘴还壮，都给吃了。叮咚。喂，叮咚。丽丽，我在魔教当丫鬟，快开机了。 友们有个临时的会议，中午十一点开始。他发烧了，去不了了啊。啊？不行，这会很重要，我必须要去。你今天哪儿都不许去，好。我作为制片人，怎么能不参加呢？那我让其他人去。我姐。喂，姐，今天秦安飞生日，你要不要一起来？ 参加不了，就别提钱安飞生日了。那你就在家好好休息，其他都交给我。你你能行吗？你是在怀疑我吗？啊，不是。魏小然，今天我在家照顾黎黎，公司那边交给你了。好好休息啊。嗯。黎黎，你醒了。嗯。来。嗯。哎呦。 先把药吃了。好。我还是很难受，我光吃药是好不了的，嗯，得抱抱才能好。嗯。现在知道难受了。 看你以后还敢不敢贪吃？嗯，再也不吃冰淇淋了。嗯，我好像睡了很久。嗯，现在几点了？差不多十一点四十左右。十一点四十、嗯？那那我姐还在开会吗？刚才制片组给我打电话说会议还没有结束。啊？那怎么办呀？都快到十二点了。她今天不是说要给老秦过生日吗？ 哟，李小然，早啊！啊啊啊啊！疼疼疼疼疼疼疼！松手！疼疼疼疼疼松手松手松手！啊啊啊啊！别碰我！啊！脏了我的手！啊！没事吧？啊！不是，大早上他发什么疯啊他！昨天我们俩还哥俩好呢，今天就把我摁跪了就！你今天先别惹小然姐了，来，我给你带早餐了。还是我们家叮咚好。 谢谢。哦哦哦、哎！小心点，小心点。哎呀，慢点，慢点。小然姐，我昨天看了你推荐的那个综艺，太上头了，一路看到凌晨四点才睡。你看我这黑眼圈。今天有重要的会议，头一天就不要熬夜，影响工作。对不起，我下次不会了。小然姐，呵呵小然姐，全糖加两颗布丁加奶盖，这杯奶茶将开启你一天的好心情我不喝这么甜的，你不知道吗？ 哎，小冉姐，附近有家烧烤店打折，咱们开完会一会儿去尝尝。工作做完了吗？还好意思吃？小雪，走走走走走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小冉姐今天心情不好吧？这综艺是她推荐给我的。我也只是多加了一颗布丁而已啊。对呀、啊，我以前说吃饭，小冉姐是最积极的。 今天的小人姐仿佛让我回到了几个月前。我们今天还是别惹他了吧。好了好了，走。